想提高大小球判断准确率，别再靠猜了，试试用数据说话的分析方式。真正能长期稳定下来的玩家，早就不再依赖直觉或手感，而是靠一套以数据驱动的决策系统。我用的这款足球预测工具，核心优势在于它打通了赛事底层逻辑与市场动态之间的连接。它背后接入的是覆盖全球主流联赛的结构化数据库，不仅包含球队近期攻防效率、控球转化率、射正频率等实战指标，还融合了历史交锋中的大小球分布规律和盘口演变路径。这些信息被系统自动交叉分析，形成对每场比赛的客观评估依据。攻击界面简洁直观，重点突出，大小球盘口的每一次调整、水位的细微波动都会被实时记录并生成可视化轨迹。你不用再手动画表、反复刷新，所有关键节点一目了然。工具下方的大数据智能提醒，让破蛋不再靠猜，系统实时追踪球队射门、控球、角球等进攻数据，结合大小球盘口水位变动，通过算法动态评估上半场或全场进球概率。一旦捕捉到破门信号显著增强的节点，立即推送提醒，哪怕你没定直播，也能提前布局。所有预警均有数据支撑，可追溯、可复盘，真正把进球时机从偶然变成可预判。它不承诺连红，但坚持可验证。每一次提示都有数据来源，每一笔复盘都能回溯逻辑，新手能借此快速理解大小球背后的运行机制，老手则能减少情绪干扰，提升介入效率。说到底，大小球不是猜谜游戏，而是一场信息战，用对工具才能把偶然变成可复制的判断力。